杀手形象而闻名。从悄无声息的伏击到大胆的攻击，豹子以无情的效率击倒许多被以他们体重的动物。但是他们如何利用这些技能进行狩猎和生存？他们采用什么策略捕捉猎物？他们如何适应不同的环境？所有这些问题都将得到解答，因为我们已经整理了十个野生动物在野外展现的最凶猛的狩猎时刻。第十个，豹子对狗的攻击。豹子是机会主义的猎手，通常会悄无声息地袭击毫无戒备的猎物，而不是直接发动攻击。这段视频捕捉到了一个惊人的瞬间，一只豹子突然出现并袭击了一只毫无戒备的狗。狗拼命试图保护自己，但它根本不是豹子的对手。无论怎么努力，狗最终还是败给了豹子的力量和敏捷，成为豹子猎食本能的牺牲品。豹子是非常强壮的动物，能够把比他们自己重得多的猎物带上树，这要归功于他们非凡的颈部肌肉，使他们具有令人难以置信的咬合力和抓握力。在这个视频中，一只豹子站在树枝上，强大的下颚中夹着一只狗，尽管狗的重量很大，豹子仍然牢牢地抓住它，悠然地栖息在树枝上。这一瞬间证明了豹子的不可思议的力量，以及它们轻松地将沉重的猎物带上树消费的能力。豹子潜伏接近猎物的能力是无与伦比的，即使面对狗这种以嗅探潜在威胁而闻名的动物，每一步都经过精确计算。这看起来不像是一场隐秘的狩猎，更像是一场精心计划的刺杀。豹子缓慢而有把握地接近可怜的毫无戒备的狗，并迅速给予致命一击，迅速结束了狗的生命。第九个，狮子幼崽对抗小长颈鹿。一只成年长颈鹿可能是一个极具挑战性的对手，但幼崽们并没有足够的技能来抵挡捕食者，他们可能成为狮子乃至他们的幼崽攻击的容易目标。在这个视频中，一只小长颈鹿被一群凶猛的狮子幼崽伏击，它试图逃离杀手般的狮子，但其中一只狮子猛扑在小长颈鹿上，瞬间将其击倒。狮子族群没有浪费时间，从所有角度攻击猎物，挖掘其腹部。被折磨的小长颈鹿时不时因被活活吞食而痛苦不堪，并最终屈服于致命的伤口。第八个，鹿和羚羊成为无情捕食者的牺牲品。鳄鱼是水中强大的捕食者，对毫无戒备的鹿和羚羊发动无情的攻击。当他们接近河边取水时，灵活迅速的鳄鱼执行致命的伏击，展示了他们作为顶级捕食者的能力。河岸成为一个危险的区域，在每一位毫无戒备的访客中都展开了为生存而进行的斗争。这引人入胜的镜头捕捉到了动物王国中无情的现实，猎物和捕食者之间脆弱的平衡在生死不息的循环中展现出来。第七个，豹子和猎豹捕捉兔子。年幼的猎豹对于捕捉这只兔子来说颇具挑战性，兔子在它们周围盘旋，直到猎豹们意识到发生了什么。由于他们的经验不足，他们没有立即杀死这只不幸的兔子，而兔子拼命试图逃脱。在猎豹们将这只兔子吞噬之前，通向死亡的道路是不愉快的。对于像豹子这样的大型猫来说，野兔并不是特别有价值的猎物，但当它是唯一可用的猎物时，豹子必须尽力而为。在这个视频中，一只豹子悄悄地追踪一只兔子，但当大猫试图击毙时，它太迟了。兔子是一只在高跳跃中获得三次奥运金牌的兔子，大猫失败了。另一只兔子在被猎豹追赶后被杀死。兔子除了它们的腿让它们能够快速奔跑之外，缺乏防御机制，无法逃脱猎豹。在这段视频中，亚洲猎豹被看到在捕捉和杀死一只兔子。在我看来，这只猎豹比非洲猎豹稍大一些。曾经，亚洲猎豹曾漫游在印度、巴基斯坦、俄罗斯、伊朗和中东的草原上，过度捕猎、栖息地退化和猎物稀缺几乎使这些猫灭绝。伊朗猎豹的颅骨比非洲同类更小，它们的腿更短，毛发更厚，颈部更强壮。伊朗最后一批野生亚洲猎豹的数量估计在70到110只之间，全部生活在偏远而干旱的中央高原上。伊朗猎豹被视为该国自然和文化遗产的重要组成部分，也是该国保护工作的象征。第六个，鹰在大自然的战场上面对山羊。在一场雄伟的空中展示中，鹰展示了他们的狩猎技巧，试图捕捉一只山羊。这场非凡的战斗在动物王国的辽阔空间中展开，
鹰的精准和山羊的敏捷在一场高风险的生存对决中碰撞。这一场景捕捉到了捕食者与猎物关系的复杂动态，凸显了双方为生存而采用的挑战和策略。在野外的无情追逐中，这是对动物在自然秩序中扮演角色的令人敬畏且有时戏剧性的互动的证明。第五个，狐狸对抗鹿。这段视频中的狐狸是如何击倒这只小鹿的，目前上不得而知。旁观者认为这只鹿可能已经受伤，因此给了狐狸更容易的机会，但这仍然是捕食者强大表现的一幕。在杀死了一只小鹿后，狐狸被看到将死去的动物背回森林，可能是回到巢穴喂养家人。这是我们在前一个视频中看到的同一只狐狸，从这个角度我们可以清楚地看到它嘴里的死去的小鹿。狐狸继续它的旅程。当狐狸在森林中遇到小鹿时，小鹿向狐狸表明它不是好惹的。小鹿的妈妈不在附近，所以如果这只小鹿要生存下去，它将不得不采取攻势，而它正在这样做，看起来这对它是有利的。这只狐狸追逐一只更大的鹿，并试图咬鹿的腿，但由于鹿体重较重，对狐狸来说并不容易。当鹿开始奔跑时，狐狸追赶，但没有成功。鹿设法进入更高的草丛，成功逃离狐狸。而狐狸实际上一开始似乎并不构成威胁，如果你问我的话。第四个，鳄鱼。鳄鱼具有出色的视力，能够在水中和陆地上检测到运动。它们通常潜伏并等待猎物的时机。一只贪婪的鳄鱼悄悄接近一只毫无戒备的野猪，足够靠近后，爬行动物迅速发动攻击，成功地咬住野猪，然后将哺乳动物拖入水中，完成捕杀并吃掉猎物。鳄鱼是埋伏型捕食者，通常在水中静止不动，等待猎物游过来，然后发动突然袭击。但在这里，这只鳄鱼悄悄地接近一只鸟，然后突然出现另一只鳄鱼抓住猎物。第一只鳄鱼的动作可能分散了禽类的注意力，未能察觉到这只潜在的猎人，最终导致它失去生命。这只鳄鱼迅速吞下了猎物。第三个，狼杀死麋鹿。为了逃脱一群贪婪的狼，这只麋鹿穿越厚厚的积雪逃离。狼具有很高的耐力和持久力，随着追逐的进行，它们逐渐接近麋鹿，最终将其击倒并杀死。对于狼来说，收获他们劳动的果实只是时间问题。一些狼在水洼中包围一只麋鹿，但麋鹿体型较大，起初能够抵挡住狼群。狼群追逐麋鹿穿过山脊，麋鹿最终倒下被杀死。狼群聚集在山顶庆祝，然后消失到峡谷中完成他们的盛宴。随着寒冷逐渐削弱麋鹿和野牛的群体，有一种动物变得更强大，狼。被狼群追逐，黄石公园的群体几乎没有抵抗力，狼群轻松完成简单的猎杀。第二个，水豚对抗美洲豹。美洲豹是野外最凶猛的猫科动物之一，同样擅长水中和陆地上的狩猎。它们前行而又异常谨慎，以确保它们能够完成无缺的狩猎。猎物需要格外小心，以避免这些捕食者的攻击，即便是最轻微的错误也可能付出生命的代价。一些水豚在湿地漫步，完全没有察觉正在接近它们的潜在危险。一只美洲豹从森林中出现，但停下来观察着周围。其中一只水豚离美洲豹太近，等到它能够避免后果时，美洲豹从背后袭击并抓住了它，然后将其拖入水中，摆脱了受害者。第一个，捕猎犬。在这个视频中，一只迷途的狗闯入了印度一个动物保护区或国家公园内的一只老虎的巢穴。老虎向狗扑过去，当然在瞬间就压倒了它。家养狗在老虎面前毫无对抗能力，甚至没有逃跑的本能。他认为以某种方式吠叫会拯救它，但不幸的是狗没有任何机会。人们本可以期望旁观者为狗做些什么，但他们对狗能做些什么呢？不仅是不安全的，而且还涉及到干扰野生生态系统的问题。有人提出游客或导游故意将狗放入老虎巢穴，但没有证据表明这一点。值得注意的是，在这个世界的这个地方，狗经常流浪，甚至进入动物园和野生动物保护区。对于所有喜欢狗的人，我们为发生这种情况感到抱歉，但这就是动物王国中经常发生的事情。就像斑马和羚羊经常被猎杀一样，你的狗也不例外。如果冒险涉足捕食者领域，一只巨大的老虎突然出现并抓住一只狗，人们陷入恐慌，
但为时已晚，除非有人疯狂到敢与老虎搏斗，否则狗逃脱了。我认为那是不可能发生的。一只巨大的老虎从森林中走出来，它首先发现的是一只无辜的迷途狗，于是跳到犬科动物上将其击毙，在不到十秒的时间内一切都结束了。豹子是狡猾而凶猛的猎手，以在野外展现的高效杀手形象而闻名。从悄无声息的伏击到大胆的攻击，豹子以无情的效率击倒许多被以他们体重的动物。但是他们如何利用这些技能进行狩猎和生存？他们采用什么策略捕捉猎物？他们如何适应不同的环境？所有这些问题都将得到解答，因为我们已经整理了十个野生动物在野外展现的最凶猛的狩猎时刻。第十个，豹子对狗的攻击。豹子是机会主义的猎手，通常会悄无声息地袭击毫无戒备的猎物，而不是直接发动攻击。这段视频捕捉到了一个惊人的瞬间，一只豹子突然出现并袭击了一只毫无戒备的狗。狗拼命试图保护自己，但它根本不是豹子的对手。无论怎么努力，狗最终还是败给了豹子的力量和敏捷，成为豹子猎食本能的牺牲品。豹子是非常强壮的动物，能够把比它们自己重得多的猎物带上树，这要归功于它们非凡的颈部肌肉，使它们具有令人难以置信的咬合力和抓握力。在这个视频中，一只豹子站在树枝上，强大的下颚中夹着一只狗。